顺旋转侧下旋短球怎么发？各位球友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正手顺旋转的侧下旋短球如何来发。我们知道横板相对于直板来说，手腕和手指的灵活度是要差一些，所以说为了更好的发侧下旋和侧上旋，那么从握拍这个角度来讲，和正常的正反手击球是略有区别的。首先三四五指要从拍柄上拿下来，自然重叠放在拍子的背面，拇指和食指握拍，这样呢手指手腕相对来说就要更灵活一点。以右手持拍为例，正手的顺旋转侧下旋是用球拍八点钟附近摩擦球的左侧下方，如果你想让下旋的比例高一点，那么你就要摩擦球的偏底部一点，如果你想让侧旋更明显一点，那么你需要接触到球的侧边多一点。在练习正手顺旋转侧下旋发球的初期，我们先要找到球拍向左前下方挥动的这种感觉，在接触球的一瞬间，手腕有一个爆发力的摩擦感。那么这个手腕啊，包括身体在发球的时候不宜动作过大。那么第二个阶段呢，就需要用手腕啊，主要是用手腕摩擦球的左侧下方。这个球呢，开始过不过网都无所谓，接触球的时候呢，击球点可以稍微高一点，这样呢，有助于提高你的命中率。随着你水平逐渐的提高，我们需要将击球点逐渐的与网通高，在这个高度球拍与球接触，那么重心也要稍微下了一点点。那么这时候还可以主要依赖于手腕。到了第三个阶段，我们需要身体协调发力，用身体带动前臂、手指、手腕来进行发球。在比赛当中，这样明显的动作是很容易被对方判断出来这个球的旋转，所以说我们需要加入一些迷惑性的动作来干扰对方的判断。关于假动作或者说迷惑性动作，其实没有一个明确的要求啊，什么样的动作只要你做的比较习惯效果比较好，就是一个好的假动作。